Hello， 大家好，我是豆豆。今天豆豆为大家带来的是唐三对战深海魔晶王。唐三在成功逃脱千仞雪神级追杀后，回到大海中，第一件事就是去猎杀大海中的霸主100万年级别的魂兽深海魔晶王，让他成为昊天锤武魂的最后一个魂环，完成自己的第8考。唐三和史莱克七怪其他几人以及魔魂大白鲨小白和他的族人们一起前往深海魔晶王的地盘。在见到小白之前，唐三几人只以为深海魔晶王是很强的10万年魂兽，但小白却告诉他们，深海魔晶王到底存在了多少年，没有任何海魂兽知道。小白说，深海魔晶王真实的实力大概和人类神级的力量差不了多少。他的话让唐三非常重视，不过唐三很清楚，深海魔晶王并不是神，但既然连波塞西都没有把握能够战胜他，那么深海魔晶王的实力绝对是在99级巅峰斗罗之上。而深海魔晶王是海魂兽，他对大海的控制也在波塞西之上。为了这次战斗，唐三在赶往深海魔晶王海域的路上进行了详细的部署，奥斯卡更是在3天内不间断地制作出各种香肠备用。因为之前海神降临帮唐三逃过千仞雪的追杀，导致海神3叉戟的海神之心破碎，如何恢复它，唐三也不知道。再加上深海魔晶王深不可测的实力，这一战对唐三来说是未知的。他们到了深海魔晶王的海域之后，唐三和他的小伙伴们都释放出了各自的武魂。随后唐三腾空而起，保持在距离海面500米左右的空中，这个位置是对他最有利的攻击所在。他一声长啸，随后凝聚出蓝银皇帝武魂技蓝银霸皇枪。远在海域外围的宁荣荣跳到了魔魂大白鲨之王的小白身上，随时准备对唐三进行增幅。戴沐白和朱竹清也在一旁释放着武魂，保护着宁荣荣。马红俊飞到了唐三的正上方100米之处，随时准备对唐三进行增援。突然一道直径5米的蓝色光柱破海而出，来到了唐三的身下。面对攻击，唐三直接将握在左手中的海神3叉戟迎向了下方的攻击。虽然海神3叉戟失去了海神之心，但它毕竟是海神的神器，大量的蓝光瞬间化为海水四散，只有少量的能量碰撞上海神3叉戟。唐三破掉这一击，随后蓝银霸皇枪爆发，化为一道金色的流光没入海中。蓝银霸皇枪的攻击让深海魔晶王的身躯终于浮出水面，但唐三10万年魂技的攻击对他没有起到任何作用。深海魔晶王仅凭自己坚韧的表皮就扛住了这一击。魔晶王认出了唐三是海神的传承人，对于唐三的攻击他一点也不放在心上。在他看来，唐三魂力只有96级，而唐三的身体最多也就只有40%转化成了神级程度，但他自己的身体已经有99%都进入了神级。他很期待将唐三吞噬掉，把最后的1%补上，成就史无前例的妖神。深海魔晶王发动攻击，将自己躯体的尾部朝唐三和胖子甩去。唐三用海神3叉戟正面迎上，并挡住了深海魔晶王的攻击。这一击打完，唐三又开始说话了，他用话炸深海魔晶王，得知他是一头100万年魂兽，差最后一步就能进入神级。在深海魔晶王话还没有说完的时候，唐三突然使出天青牛蟒魂骨技能天青寂灭雷霆，以及第9魂技蓝银天青龙之魂。唐三在发动技能之前吃下了坚挺金苍蝇，并且还有远处融融的增幅。他的这一击在经过各种增幅之后达到了神级。深海魔晶王用巨大的经纬发出全力一击，抽在攻击他的青龙身上。唐三化成的青龙外层被击散，但注入了海神之光的海神3叉戟却破开了深海魔晶王坚韧的表皮，刺进了他的尾巴。同时唐三达到了神级的八蛛矛也刺入了他的体内，发挥出了恐怖的吞噬作用和强大的毒素。唐三牢牢地贴在了深海魔晶王的尾部，不管他怎么甩也甩不掉。神级八蛛矛的吞噬能力不仅强，还会自动将能量净化。没多久，唐三先前发动技能时的消耗就全部补齐，并且还在不断的提升中。八蛛矛吞噬的不仅是深海魔晶王的能量，还有他的生命力。唐三紧贴在他的身上，利用八蛛矛的起落缓慢地向上攀爬。海神3叉戟锋利的主刃切割着深海魔晶王的皮肤，并且唐三还将存货不多的冰火两仪眼的泉水倒入他的伤口之中。在唐三的攻击之下，深海魔晶王十分痛苦，但却苦于自身躯体太过庞大，无法攻击到唐三。没有办法的深海魔晶王瞬间爆发出庞大的能量，想要变身成人。魔晶王的行动正好就是唐三设计好的。当初在海神岛，小白猪说过，海魂兽幻化成人形之后，身体的优势就没了，整体实力也会随之下降。所以只要深海魔晶王幻化成人形，对唐三来说就会比较好对付。在他幻化成人形时，唐三也及时的从他身上撤退了下来。深海魔晶王的人形是一名高3米、披着深蓝色头发、脸色古朴的中年人。他穿着一身由胸铠、肩铠、腹铠、战裙以及4只铠甲组成的深紫色全身一体的铠甲。深海魔晶王将化为人形后无法凝固入
体的能量压缩成铠甲，可以说他的人形和魂兽形态能量并没有太多的变化。不过对唐三来说，他的这身铠甲虽然强悍，但他能够借助的力量更多的也是借助水，雷属性只是他的附加属性。而对身为海神继承人的唐三来说，最不怕的就是水，更何况唐三的精神力远在深海魔晶王之上。两人在空中对峙着，渐渐的深海魔晶王的气势开始慢慢下降。随后深海魔晶王主动出击，成千上万颗紫色光球朝着唐三砸去，3分水7分雷，每一颗紫色光球都是由这2种能量融合而成，一旦发生碰撞，就会大范围的爆发出不可闪躲的攻击。面对深海魔晶王的这一手，唐三直接施展出一记无定风波。这次的无定风波能量出自昊天锤，同时杀神领域释放，海神三叉戟幻化出的光环不仅切断了深海魔晶王与雷珠的精神联系，还悄无声息的让所有在血色光环中的雷珠消失了。在宁荣荣9宝真身的增幅下，唐三魂力的消耗减半，再加上奥斯卡的香肠以及八周毛吞噬深海魔晶王得到的能量，此时的唐三处于前所未有的巅峰状态。唐三向深海魔晶王冲了过去，魔晶王也发动了魔晶领域的衍生技能，效果类似蓝银虎鲸魔之射，一旦命中就会陷入短暂的眩晕状态。面对魔晶王的这一击，唐三直接使出炸环，炸环不仅瞬间化解了这个限制性技能，还将凝聚的能量爆发出强横的攻击力冲向魔晶王。唐三在各种增幅下以及炸环情况下爆发出的力量，让他的攻击达到了99级绝世斗罗最鼎盛的攻击强度。魔晶王也在这一击中被唐三一锤砸得撞入海面，接着唐三将昊天锤的第一魂环炸开，直接当头砸向了刚刚稳定住身形的深海魔晶王。唐三表现出来的实力让深海魔晶王感受到了致命的威胁，魔晶王张开嘴发出一声嘹亮的长吟声，伴随着声音出现的还有他的丹气，白色丹气在空中凝聚成一团，迎上了唐三的昊天锤，丹气被唐三硬生生的砸散了。魔晶王在这一击之下又受了伤，但唐三炸环的攻击也没能继续下去。愤怒的魔晶王准备用身体直接和唐三拼搏，他身体所化的紫色光球在飞向唐三时与他本体脱离，化为2柄巨大的紫色战锤。唐三吃下一颗坚挺金苍蝇之后，直接左手锤右手三叉戟迎了上去。在两人即将碰撞上的时候，唐三的身体一闪来到了魔晶王的侧面，手中的海神三叉戟也到了他腰部的位置。但面对唐三的攻击，魔晶王却并没有闪躲，而是将手中那对深紫色的锤子朝着唐三当头砸下。魔晶王想要以伤换命，但唐三却不敢让自己被锤子砸中，他在空中暴退，脚踏鬼影迷踪闪开了魔晶王这一击。魔晶王的2柄锤子在空中挥舞起来，将唐三逼得节节后退。在唐三的不断后退中，魔晶王挥出的每一锤都在编织着一张无形的大网。就在大网即将完善之际，唐三却突然消失了。唐三的消失让魔晶王一愣，攻击动作也不得不迟滞了一下。其实唐三的精神力一直仔细地侦察着周围，早就可以逃脱攻击范围的他故意迷惑魔晶王，他这么做就是为了让魔晶王大幅度地消耗自身能量。随后唐三利用魔晶王愣住的空档，释放蓝银皇武魂，借助蓝银皇的拉扯瞬间加速，回到了早已等在一旁的胖子身边。看着唐三再次逃脱自己的攻击，魔晶王很生气，他将左手中的锤子飞出去直奔唐三，同时锁定小白背上的宁荣荣，将右手中的锤子也飞了出去。深海魔晶王看出了宁荣荣对唐三的增幅有多重要，所以只要他能将宁荣荣杀了，再杀唐三就会容易很多。面对魔晶王的锤子，唐三一记无定风波将锤子直接转入空中，同时还切断了他与深海魔晶王之间的联系。而旁边的胖子在唐三的示意下，将自己的凤凰火焰疯狂地涌入八蛛毛之中。八蛛毛以神级的能力暂时将这部分凤凰火焰封印在毛峰之中。魔晶王另一柄向宁荣荣攻击的锤子也被吃下坚挺金苍蝇的戴沐白和朱竹清的武魂融合技拦了下来。胖子离开后，唐三也开始发动攻击。深海魔晶王一连发出2击，此时的他还在喘息的时候，一次性炸开6个魂环的唐三来到了他的身边。此时的唐三背后隐隐浮现出了一个暗红色的身影，唐三背后的虚影让深海魔晶王感到十分害怕。此时的他已经有了想要逃走的想法。这个时候的唐三已经达到了神级的程度，宁荣荣给他的增幅也都被反弹了回来，毕竟神级强者是无法被人类辅助系魂师所增幅的。魔晶王在唐三精神力的笼罩下无法逃走，但他毕竟存活了100万年之久，不会在那等死。他将自己胸口处的宝石能量爆开，这个能量是他100万年的底蕴，在短时间之内可以让他达到神级的程度。魔晶王身上的铠甲也爆开，将自己被压制的气息与唐三的气息对抗着，两人几乎同时向对方发动攻击。唐三向前冲的那一瞬间，与自己身后的虚影就像是融合在了一起。昊天锤砸下的时候，背后的虚影浮现出一个圆形的复杂魔纹，而魔晶王背后也浮现出了
巨大的魔晶虚影，他将自身全部的能量倾注在这一击之中，迎上了昊天锤。光芒碰撞的瞬间，整个空间仿佛都剧烈的扭曲了起来。他们分开之后，唐三手中的昊天锤因为魂环全部破碎消失了，鲜血从他的七窍中流出，脸色十分苍白。魔晶王身上的紫色铠甲也消失了，口鼻出血，身体不断的颤抖着。在身体损伤程度上，9成9达到神级状态的他，比唐三受的伤要轻不少。但山海魔晶王的内心已经对唐三充满了恐惧。百万年来，这种恐惧之前只出现过一次，那就是面对当年的海神。如今的他面对如此虚弱的唐三，心中想的只有逃走。唐三如今的身体状况比上次炸完2大武魂全部魂环的情况还要糟。他吃了一根水晶毛虫肠之后，就向山海魔晶王冲了上去。魔晶王见状扭头就跑，唐三直接一记紫极魔瞳直奔山海魔晶王的头部。生死关头，魔晶王回身，口中低吼，发出一连串紫色的圆形波纹。紫色圆形挡不住唐三的紫极魔瞳，魔晶王只能拼命的将精神力向外输出，抵挡紫极神光的攻击。此时的唐三整个人身体剧烈的旋转起来，七窍中喷出的鲜血围绕着唐三的身体，他的身体周围多了一层淡淡的红色光芒。紫极神光击中了魔晶王的头部，半空中的山海魔晶王陷入了眩晕之中。唐三旋转的身体停下来的瞬间，一串9道红光同时从他手中甩了出去，先前围绕在他身体周围的那一层红色也随之消失了。抛出这9道红光之后，唐三也无法再支撑自己的身体在空中继续飞行。胖子及时的赶过来接住了他，然后快速后退。9道红色的光芒毫无悬念的全部命中在山海魔晶王心脏的部位，每一道红芒落在魔晶王的身上，并不是穿透，而是爆炸。接连9次的爆炸让魔晶王恢复了神智，但此时的他心脏、内脏几乎被完全炸碎。漂浮在半空之中的他注视着唐三，眼中充满了不甘，但最后他还是死了，死在了海神继承人的唐三手中，成为了唐三昊天锤的第9魂环。山海魔晶王虽然死了，但他为唐三带来的好处却非常非常多，为唐三成功继承海神之位也做了不少的贡献。山海魔晶王是斗罗一中唯一一个突破了10万年魂兽极限，并且还是差一点点就要化神的魂兽。唐三利用唐门暗器百解中排名第2的菩提血，彻底了结了山海魔晶王，随后将8蛛矛插在山海魔晶王的身体上，利用8蛛矛的吞噬能力快速的恢复自己消耗的魂力。山海魔晶王100万年的修为实在太过庞大，唐三只用了大约10分钟就重新回到了巅峰状态。随后他将自己的小伙伴们招呼到身边来，利用8蛛矛的吞噬金丝当做桥梁，让其他几个小伙伴和小白一起吸收山海魔晶王庞大的能量。史莱克6怪中，除了小五的身体承受能力十分强，能够承受更多的能量，其他几人最多吸收了20几分钟就已经到了极限。唐三将吞噬金丝搭在了小白的族人身上，让那些万年魔魂大白鲨也能够进补一下，增进修为。唐三的行为让魔魂大白鲨之王小白十分感激，为了表达他的感谢，小白将原本想要自己独吞的山海魔晶王的大宝贝告诉了唐三。唐三并没有细问，因为他为了最大程度的吞噬山海魔晶王的能量，已经耗费了不少时间。现在的他需要尽快的吸收这个100万年魂环。唐三坐在小白的身上，召唤出自己的昊天锤。此时的昊天锤因为炸环失去了8个魂环，但昊天锤锤身上鲜红色的杀神领域烙印却特别明显。唐三感觉到了先前与山海魔晶王决胜一击时那股强大的能量气息，这股杀神领域变异后的气息让他身下的小白也忍不住颤抖。被海神之心照耀的昊天锤散发着蓝光，随后唐三才朝山海魔晶王的身体挥动了自己的昊天锤，但昊天锤却突然不被唐三控制，散发出强烈的红光，将海神之光瞬间驱散。随后强烈的紫光出现在山海魔晶王的身体上方，在空中形成了一个巨大的紫色漩涡，朝着唐三手中的昊天锤飞了过来。虽然吸收魂环出现了异变，但唐三绝对不会放弃这个好不容易才得到的100万年魂环。他左手飞快地取出一根水晶毛虫肠，同时吞下一根坚挺金苍蝇之后，就离开了小白的身体，飞身而起，直奔空中深紫色的漩涡迎了上去。紫色漩涡被昊天锤上的红光震慑，乖乖地加入到了昊天锤之中。瞬间，唐三的身体凝固在半空之中，一股强大的力量撞入了他的经脉。这一刻的唐三无法做出任何抗衡的反应，他的精神世界被轰炸，脑海中一片空白，整个人连带着昊天锤都变成了紫色，朝着海中倒了下去，消失不见。潜入深海的唐三发现魂环的吸收完全脱离了他的控制，原本铭刻在他昊天锤锤头一面的杀神领域，在紫色能量的刺激下疯狂生长，蔓延在昊天锤的每一处，并且在占据表面后又不断的向昊天锤内部深入。在这个过程中，唐三无法移动，不过好在他是面朝下，双手抓着2件武器下潜的。昊天锤被紫光包裹，他看不见，但左手的变化他还是看得见的。他的左手从紫色变成了红色，整条手臂
充满了杀戮气息的寒意。慢慢的，这股红光蔓延到唐三体内的每一处，只有他额头上海神三叉戟周围3寸没有被侵袭，但三叉戟的烙印在红光之下也是微微的颤抖着。随后，红光朝着唐三的6块魂骨集中过去，庞大的能量差点让他的魂骨集体爆裂。海面上深海魔晶王的尸体突然炸开，一块紫色的骨头腾空而起，这块骨头正是深海魔晶王为唐三带来的躯干魂骨。紫色魂骨破开海水，直奔海底的唐三。此时的唐三额头上海神三叉戟的烙印发出的金光和变异的杀神领域散发的红光发起了冲突，这2种光芒疯狂地吸收着深海魔晶王魂环的能量，增强自身。原本还算是个难啃的魂环，在他们的争夺之中慢慢的消失着。金红2色光芒的战场就是唐三身上的魂骨。就在唐三感觉自己马上就要崩溃的时候，紫色的躯干魂骨从天而降，直接融入到了他的身体之中。魂骨的融入将2色光芒压制了一下，让唐三有了缓口气的机会。短暂掌握身体控制权的他，用海神三叉戟与昊天锤朝着对方碰撞之下，红金光芒的能量同时爆发，再次将深海魔晶王的能量压制。唐三体内原本的淡金色瞬间就完全变成了金色，而且那金色快速蔓延到他的经脉、肌肉、血液、骨骼之中。随着躯干魂骨的加入，唐三的痛苦也减少了不少。但海神三叉戟强烈的神圣气息与昊天锤恐怖的杀戮气息再次争夺起他体内7块魂骨的控制权。在他们的争夺过程中，唐三的体内变成了纯粹的金色，这代表着他的身体已经基本达到了神的程度。最终红色光芒还是抢不过唐三额头上海神三叉戟的烙印。慢慢的，红色光芒被金色光芒逼回了唐三的左臂之中，红光就这样固守在唐三的左臂，就连海神能量也拿他没有办法。而深海魔晶王的魂环能量也在他们争夺的过程中完全被唐三吸收了。昊天锤上新多出来了一个通体赤金色的魂环，至此唐三的第8考全部完成。但因为海神之心的破碎，导致他的海神总亲和度只有 99%。唐三意识到海神之心的破碎可能还会导致自己传承海神时出现变数，但这都是之后的事情了。吸收完深海魔晶王的魂环，再加上红金光芒对唐三的潜移默化，让他的魂力直接突破到了99级。吸收完魂环的唐三回到海面上之后，已经过去了7天。小白将保存完好的深海魔晶王的头部给唐三，并告诉他10万年以上的海魂兽脑部都会进化成为一种特殊的药材，这种药材蕴含庞大的能量，对于任何生物来说都是大补。当初邪魔虎鲸王的金脑就被小白偷偷吃了。深海魔晶王的金脑是纯正的金色膏状，看起来就像融化了的黄金。金脑正中间的位置有一颗拳头大小、通体紫金色的珠子。身为海魂兽的小白也不知道这颗珠子是什么，但他敢肯定这绝对是一件不可多得的宝物。唐三将金脑和金珠分别收进如意百宝囊和24条明月液中，最后一行人赶往海神岛。回到海神岛的唐三准备开始继承海神之位的时候，波塞西看到海神三叉戟中破碎的海神之心，告诉唐三海神神位的传承最主要的就是在海神之心。原本唐三的海神亲和度十分高，继承海神神位的过程会非常顺利，但现在海神之心破碎了，失去了海神三叉戟的辅助，在传承海神神位的过程中会发生什么，谁也不知道。波塞西作为新一代海神的引路人，用他的生命化成的能量作为沟通的桥梁，帮助唐三完成海神神位的传承。唐三进入了波塞西以生命为代价换来的海神传承之门，他来到了一个不存在于现实世界的海底深处，但因为海神之心的破碎，唐三无法进入海底世界的海神殿。海神之心是海神的信物，也是通过海神殿防护罩的关键。不过身为主角，唐三非常机智的就想到了证明自己海神继承人的方法，他利用海神之光破开了防护罩，成功的进入了海神殿。在这里，唐三见到了海神波塞冬。海神告诉唐三，他从深海魔晶王那里得到的金珠在进行传承的时候会用上，还告诉唐三这样可以给他省很多麻烦。聪明的唐三从海神遮遮掩掩的话中一下子就猜到了金珠可能是恢复海神三叉戟的关键。唐三正式开始接受海神传承，考核总共有8个，因为8中王的存在，所以唐三的魂骨有7块。魂骨这一块的考核也由原本对应魂师的6块魂骨的6玉变成了7禽。7禽按照顺序依次是八蛛毛、天青牛蟒右臂魂骨、蓝银皇右腿骨、邪魔虎鲸左腿骨、精神凝聚之智慧头骨、深海魔晶王的躯干魂骨、泰坦巨猿的左臂
骨。在考核进行到深海魔晶王的躯干骨时，因为躯干魂骨的剥离，剧烈的挤压拉扯让唐三七窍流血，身体的剧痛让他觉得自己的大脑就像是要炸开一样。当躯干魂骨完全从唐三身体剥离，落在第6个圆形平台上的时候，在躯干魂骨后方的深海魔晶虚影突然变得真实起来，直接跳进了平台周围金色的海洋之中。进入金色海洋的深海魔晶王变成了与唐三对战时的人形。唐三很惊讶，深海魔晶王竟然没死。魔晶王告诉唐三自己的确死了，但他百万年积蓄的灵魂之力，就算被收入魂骨之中也不会被灭。他一直没能完成的最后一步，现在唐三给了他机会，但经历过前面5个魂骨的幻象，唐三只以为这是深海魔晶王配合海神神力对他的考验。唐三非常肯定这是假的。随后金色海洋中出现一柄巨大的金色三叉戟，杀死了深海魔晶王。一个威严的声音在这个世界响起，妄图破坏传承，杀无赦，灵魂剥夺。直到这一刻，唐三才意识到先前并不是幻境，深海魔晶王是真的将灵魂隐藏在魂骨之中，寻找机会。了解真相的唐三十分后怕，好在这一关也过去了。7情都完成后，就剩下最后一关，重新唤醒海神三叉戟的神威。唐三将金珠按在了海神三叉戟中间的空洞，随后将存放在24条明月夜的金脑全部倒出，抓起一块金脑，将被挤得有些变形的金珠粘合，然后将海神三叉戟插在剩余的金脑之上。唐三将海神之光不断的释放，强烈的蓝光照耀着海神三叉戟，他的心中也在不断的呼唤这个与自己并肩作战的伙伴。随着越来越强烈的海神之光的影响，深海魔晶王的金脑也渐渐的变成了蓝色，融入到海神三叉戟之中，金珠也在金脑的融合下镶嵌在了孔洞之上，开始缓缓的吸收来自唐三的海神神光。这个过程很漫长，慢慢的唐三的精神力接近枯竭，甚至是透支，但他一直坚持着，没有停下海神之光的输出。就在他额头上海神三叉戟烙印越来越暗淡的时候，原本围绕着唐三脚下圆台的其他7个小平台全部来到了唐三和他面前的第8个圆台外，代表7情的7个圆台围绕着他的身体旋转起来，每个圆台都散发出强烈的金光。八中毛飞出承托着他的圆台，飞舞着从天而降，落在了唐三的背后。八中毛的加入让唐三的精神力重新奋起，庞大的能量也不断的涌入到他的体内。随着唐三海神之光重新变强，在他照耀下的金珠也开始变得透明，至少有1/3的金脑能量被海神三叉戟吸入。在唐三坚定的意志力影响下，他的魂骨依次回到了他的身体，每多一部分铠甲与身体契合，唐三的力量和海神之光都会呈几何倍数的增强。这些铠甲成了唐三最坚实的后盾，也是将海神力量充分释放出来最重要的神器。当唐三的头部魂骨落在他的头上的时候，他的头部魂骨已经变成了一个缩小版的三叉戟蓝金头箍，头箍上的中央位置是一个小型三叉戟的镂空痕迹，这个纹路正好对上了唐三额头上海神三叉戟的烙印。顿时一直被海神之光照耀的海神三叉戟出现了变化，以金珠为主体重新凝聚而成的海神之心，终于在海神之光的照耀下变成了璀璨的菱形宝石。而唐三头部三叉戟的烙印契合的同时，也化为了一块小型的菱形宝石。唐三终于成为了海神，海神三叉戟也烙印上了唐三的灵魂，成为了他身体的一部分。到这里为止，这期视频也结束了。多多感觉后面好像有点走偏了，内容全都是唐三第9考的考核。多多看到评论区有小伙伴留言想看海神9考的第9考，其实之前盘点海神9考里面我有写第9考，不过讲的就不是很清楚，没有细节。如果小伙伴们不嫌弃会和有些视频的内容有部分重叠的话，多多就把第9考详细的解说一下。好啦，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喜欢多多的视频，欢迎点击订阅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